今天呢，在 Monday Blue 的早晨啊，突然间呢，地流大翻身啊，一翻呢就是 6.3 的一个强度，而且呢，位置呢正央呢是在台湾东部的海面上，这个震度深度呢只有 17.5 公里，是一个比较浅层的地震。也就因为比较浅的关系，所以全台湾几乎都可以感受到很明显的一个摇晃，包括宜兰啊，甚至新北市的部分地区在内呢，甚至摇晃到了四级以上的这种强力的一个地震。当然到现在呢也造成了至少一人死亡的一个灾情发生，所以一开始赶快来关心呢，在台湾遇到了这个重大的灾害，是今年以来台湾碰上最大的一个地震。好，这一次的地震呢，我们看到新闻呢，包括了变电箱会爆炸呢，甚至水管也破裂淹水呢，停车塔也可以倒下来，造成了一些坡坡的这种零星的一个灾情。赶快先看这个新闻。南京松江路一栋大楼的外墙在地震剧烈摇晃后，外墙铁片竟然就这样子突出在大楼墙面外，还好没砸下来。不过在大楼办公室内的民众可是已经吓到都跑到一楼，是14楼，但是有听到玻璃破裂的声音，但是应该不是我们这一栋大楼，我们是下来才闻到说有汽油味。不止人惊慌，大楼的停车塔也传出灾情，因为自己的震度让停车塔内的车辆撞成一团，有3辆车交叠，加上左右碰撞，停车塔内总共11辆车受损，现场还传出浓浓汽油味。是车子这样压下来，然后它没有压，只是撞到油箱滴油下来，我们现在在清油，好不好？研判可能是因为车辆碰撞造成油箱破裂，透过停车塔的缝隙还能看到部分碎裂的零件，还好机械式停车塔并没有人进出。赶到现场处理的警消也拉起封锁线，禁止人员出入，并抢救里面的车辆，而外墙铁片也立即出动吊车紧急处理，避免可能的余震造成更大的伤害。好，我们从新闻的画面就可以看到了，早上的这个地震呢，感觉呢真的还不小，摇晃的还蛮明显，而且时间好像也还蛮长的。当然就要问一下这个专家，这个朱教授，到底这一次每次地震，当然最重要，大家最关心就是它的原因是什么？是不是这个板块的碰撞呢，都有它的一定的周期性或者是规律性？还有我们台湾的民众需要担心，今年已经碰到了这一次这个说是最大的一个地震，接下来会接二连三，需要担心吗？教授，是，我想这个有很多人在研究地震是不是有规模，它不一定能够规律出一个看法。当然有人说，这个。初一初五，太阳这个月亮的影响可能跟月亮也有关，几率高一点哦。对，所以那这个当然就是大家还在陆续在研究部分。所以您刚刚讲说，我们这个现在一个6.3，已经才4月嘛。对，我们有3个了嘛。哎，对，今年好像今年会不会还蛮多的？今年好像频率比较高一点，但也不代表就是说这个地壳本身的这个，因为要看我们整个地区是不是大家都在上升，所以这个是一个个别的案件，还是当然说我们过去大概4年，连续几年的统计大概就是2.7个6级的地震，哦，一年的时间大概是，所以我们今年是真的，但现在已经超过了嘛，才到第4个月而已啊，对对对对，还有后来一个嘛，还有8个月的时间呢，啊，对对对，那是因为这样，这段今年会感觉说是板块活动特别活跃的关系。那如果依照我们现在的看法，可能它活动力就比较强一点了。所以日本人也很紧张啊。我们地震，它可能也要地震，这个有一个联动的效应。哦，那朱教授你怎么看今天的这一个地震呢？你们这个团队之前有办法预测到这样子的事情吗？我们这个团队呢，现在用仪器设备吧，过去是用地震达人、地震奇人嘛。那所以刚刚讲说，地震人是不可靠的，人会睡觉啊，会累，人不准啊，好，不准。那仪器不会睡觉，所以我们这次仪器是有侦测到，我们大概在一个星期左右的时候，大概就预测到这个规模，规模我们预测比较低一点，因为它是用比较远的这个站台来预测的，但是时间跟这个空间大概都在一定误差范围。哦，但是有些许的误差是不是？是，哦，这个比较远，其实今天发生的地震距离我们台湾是比较远一点点哈。不是。他的意思是说，我们现在是因为中国大陆跟我们是连测，所以呢，他们因为最近他们比较忙着在北方有个大地震，所以他用台湾的站台用的比较少一点。哦，所以如果我们现在在重算的时候，把台湾站台再放进去，可能这个震度就会提高了。那这次预测这样，到底这一次可能的原因是什么呢？是原因其实大家都是推论的嘛，那事实上是因为它浅层，所以事实上它就是一个板块挤压的边缘地带的浅层的这个挤压的能量释放。哦，那这样后续可能会有在更同样规模或者是类似的在这一段时间吗？因为通常大家最怕就是余震嘛。其实在海里面的地震我们比较不那么怕了。虽然说这次是浅层，但是它通常都会距离我们有一段距离。
那如果说是西海岸就不一样，西海岸就是叫板块内破碎、这个是在东边，这只是在东边，板块内破碎一定是浅层、一定是影响比较大一点。OK， 那我们今天这个是六点三，是听到六点三，但是我们大部分的这个震度是四嘛，大概是四，那四的部分我们比较不怕的。比较不怕，就是啊，不怕，不怕会摇啦，心里会很怕。但是呢，据这个消防局，他们最怕的是六。如果说是震度是六的话，他马上就全部的这个资源的这个系统就要出来。看我们预测准不准吧。我们预测准就不用担心了，我们就是说你是净空，还可以先防范就对了。那当然嘛，那我们事实上现在把讯息已经给了消防署，也给了这个国家防灾办公室。所以其实都给他们了，当然他们也在看我们准不准。如果真的准的话，他就可以事先预防或者是净空。对，所以这样子，我们看到地震到目前为止，虽然科技说是越来越发达，但始终没有办法像你看各节新闻都有气象预报、卫星图一照的时候，你就可以知道台风啊、风面啊什么时候要来、几天后会来，甚至什么时候登陆都一目了然。关于地震的一个预测啊，虽然呢就是已经慢慢的在发达当中了，但还是没有到一个呢能够让全部普及，让大家呢非常幸福，大家都还是要看预测准不准的这一件事情。所以呢，从之前我们还没有那么多先进的仪器的时候，包括你看这个天边一朵云，甚至去问一大堆动物的这些本能的这种反应，都是预测的这个方法。那朱教授你怎么看这些不同的方法？我想这些统称为叫地震前兆。那可能有天后的，可能有一些是这个生物的，当然我们还有人的，人都有。我们这么讲好了，就是说动物都不如人啊，人不如仪器了。是最后还是相信机器最准、最后一定是仪器是二十四小时不休嘛，对不对？全年服务。然后第二个部分，它可以再验证。人就不行了。人说今天准，明天会不会准？不知道。然后第二个部分，它会睡觉。它睡觉的时候就没了。那过去了，那从看天象跟看动物来分呢？那刚刚讲的天象的部分当然是物理性的。那这个天象大部分我们都可以解释了，包括这个云层有地震云的部分，日本人也做出个实验室里面做出各种形态的地震云。其实它是跟地底下的地垫有关，所以其实它是有根据的，就是了。他们做出实验了，你说它是假的就不行。那也就是说，如果在天边看到真的是这样子一条的，这样一条一条，它有很多有辐射性的，有一条状的，那就代表有可能地震真的要来了这种。对，那当然了，还有很多其他的辅助的证据了。那第二个是这个生物的，譬如说这个鲸豚是因为它靠很多磁场导航，磁场乱的。它不是自愿自杀的，谁会自愿自杀？它是因为它的导航系统造那个，因为我们地震的时候磁场就乱掉了，乱掉了它就盲目在，就好像在夜间飞行，夜间。但是它在地震来之前，他们就可以感受到已经乱掉了。刚讲说生物有很多是侦测到地震前兆，包括电场、磁场、电磁波这类的东西。你就好像说你在这边，我弄个大声功吵你，哎呦，你会不会跑掉？哎呦，喊到头就痛了，就赶快跑，就是跑，就是朝着背着这个地震源的方向跑掉。但是他们可以在之前多久？而且不是只有海豚啊，而且其他的动物，那不一定，就是通通都有啊。你们地震达人每次都还有可以先预测，都会先感应到的，这个到底准不准啊？地震达人，我们统计有几个地震达人是很准的。真的还是？但是很准，但他资讯不够细。就是说它位置、时间、规模，你不知道，他只知道会有地震。他有一些人知道，但有人知道方向。他知道规模，他知道大概快来了，这个会告诉你。所以呢，我们呢，假如知道这个讯息，我们也要去关注我们的仪器设备是不是有这个讯号传出来。它就会有，我们是用电磁波测的嘛。所以我们的东西就比较准，能够更精密、更详细，知道最好能够像这种气象预测一样是最好的。当然，现在就是全世界都有一个现象，就是因为以前美国跟日本研究不成功，投入太多钱了，失败，所以他们就宣布就说地震不可以预报啊，所以现在全世界的公部门几乎没有地震预报。对啊，就是没有这样子的预报。现在我们的地震预报几乎都是私部门，说来就来，那怎么办呢？就是私部门，所以说这个部分其实政府应该重新探讨，地震现在是可以预报，只是你投资的不够多，所以它呢必须要研发的时间就比较长一点。